现在的医疗技术这么发达，我相信娟姐她一定不会有事的。你为她做了你能做的一切，而且一直那么担心她的身体，这些她都看在眼里。我相信，即使是为了你，娟姐她也不会轻易放弃的。你知道这手术的成功率有多少吗？什么意思啊？虽然我给我姐请的是最好的医生，但我还是骗了她。这手术的成功率只有30%。我相信上天不会这么残忍，他不会让娟姐这样离开。希望像你说的，她能度过这一关。欧总，手术结束了。成功吗？手术非常成功，虽然还需要观察，但是医生说啊，大小姐脑中的肿瘤啊全部摘除了。太好了，手术成功了。微微，谢谢你。今天是各位同学在这个教室里的最后一天，恭喜你们结束毕业考试。我送各位一句话：你们曾经年轻过，现在依旧年轻，但你们也将不再年轻。抓住青春的尾巴，好好的去奋斗，享受你们的人生。作为老师，我也感谢你们一直对我的配合。咱们一会儿去看电影吧，再大吃一顿，好好的庆祝一下，怎么样？好啊，都依你。走吧。恭喜我的 Amber， 今天终于考完试了。你确定你能拿到毕业证吗？讨不讨厌啊你？叮当，哎，你们俩继续，先走了，拜拜。拜拜。你的车呢？我今天没有开车来。欧辉一大早就让我带他来学校了，所以我坐他的车来。看来欧辉是真的迷上薇薇啦。没想到薇薇这么爷们儿，竟然有这么大魅力啊！在找我吗？别急，想好第一句话对我说什么吗 Hello， 嗨，嗨，嗨，哎，你说他们两个为什么不跟对方告白啊？还在磨叽什么呢？这你就不知道了吧？他们两个这么含蓄，肯定不会直接说我爱你，他们是在用眼神告白，看到了吗？看到什么？思念。我们走吧。欧辉看来对薇薇是认真的，还来学校亲自接她。你不觉得他们看对方的眼神很有爱吗？我们走了啊。走吧，看电影去。走呗。我很想你，你有想过我吗？我一直在想，大学马上毕业了，我会想念大学的生活，
很舍不得大家。这个大家里也包括韩定一，包括所有人。你不怕我吃醋吗？娟姐身体恢复怎么样？挺好的，马上就可以出院了。太好了，要不我们现在去看她吧？放心吧，我会带你去医院看我姐的，但不是今天。那你要带我去哪儿啊？你马上就知道了。你看你点了这么多，菜又这么贵，吃不完多浪费啊！你知不知道现在还有很多人都吃不饱饭？你姐跟我说过你们之前挨饿的经历，你知不知道浪费粮食是件多可耻的事情？亏你还是做餐饮的。知道啊，小时候我和我姐经常没饭吃，有的时候饿得没力气，连路都走不了了。那你还点这么多菜，你不是诚心加重我的负罪感吗？其实，我跟我哥之前也有过挨饿的经历。你肯定没有我们饿得厉害。记得有一次，我们饿得实在是不行了，身上也没有钱，所以我们就吃了霸王餐。真的？我也吃过霸王餐。你吃饱了吗？还要吃吗？撑死了。那我买单去了。我们还有这么多菜，要不然叫服务员打包吧。服务员，服务员。哎，等等，我没带钱。什么？我忘带钱包了，钱包好像让我放在另外一件西服里了。你带钱了吗？你不早说，我也没带多少钱啊。现在怎么办？早知道不会叫你点这么贵的菜了。看来，现在只有一个办法了。什么办法？我们逃跑。什么意思啊？我数1、2、3，我们就跑。谁被抓到了，就要留在这里洗盘子。你想吃霸王餐啊？不行不行不行！1、2、3。快跑！他们追上了！啊，他们应该不会再追过来了吧？应该是不会了。啊！你刚刚也真是的，跑那么快，害我差点一个人留在餐厅里。账都付好了吗？小费给了吗？好，知道了。什么账付好了？餐厅的账。讨厌，又被你骗一回。不骗你怎么能牵到你的手呢？刚才那顿午餐终身难忘吧？今天你心情真的很好啊。对啊，因为你允许我牵你的手。我一直都很好奇你的故事，你可不可以告诉我？哪方面？所有你愿意讲的事儿吧。你去买一本财经周刊吧。我想听杂志上没有的那部分。你还真是第一个这样问我的人。那你要不要讲给我听？当然可以啊，只要是你想知道的，我都会讲给你听。告诉我，你最想知道什么？那我问你，你交过几个女朋友？你这么问，那你的定义是什么？那你的定义是什么？毫无顾虑地爱对方，将与对方一起创造未来。
如果这样定义的话，没有。怎么可能？我还很穷的那个时候，出现过让我心动的女孩，但因为我不能给她安定的生活，所以她就离开了。后来我赚到了钱，有很多女孩都喜欢我，可我却不知道她们喜欢的究竟是我，还是钱。那你现在走出这个怪圈没有？现在的我呢，要风得风，要雨得雨，无论想要什么，我都能得到。但是想要喜欢人的心，却得不到。你知道有多少人想当我女朋友吗？但是我从来都没有为任何人打开我的心，只有一个人，那就是你。只有你能让我心甘情愿的为了你而改变自己。其实我要的很简单，我只有2个愿望。第一个愿望是永远不再让我和姐姐饿肚子。你的第1个愿望已经实现了，那你的第2个愿望呢？第2个愿望就是康薇薇和你在一起。你的过去虽然没有我，但我希望未来有我。有太少的想法，会成。韩先生，你好，我是来找你签署关于维拉我花房餐厅转让合同的。我知道。对方什么时候来？你指的是那个要买下花房餐厅的人吧？他今天有事，决定不来了。签署及交收的事由我代理就可以了，成交金额会在签字后的48小时内转账。那我们改天再签吧。不，对方的意思是想委托我今天就把合同签好。你告诉欧辉，他亲自在我面前，我才会签。韩先生，你已经猜到了。除了他，还会有谁出双倍买这个餐厅呢？你打个电话给他吧，他如果在附近的话，让他来见我。那好吧。对不起，不答应的事情没有做到。中介说见到我，你才肯签合同。我的直觉没错，你真的在附近。原本我想等你签约以后，再来看看这个餐厅的，感受一下它的魅力。德威跟你在一起吗？他在哪儿？他不知道我来这儿。坐吧。
我们面对面谈也好，合同在这里，你直接签了。我还没有说要把餐厅卖给你。你告诉我，你为什么买这个餐厅？你真的想知道我把它买下来的理由？是，因为康薇薇，她一直很喜欢这里，所以我一定要为她保住这间餐厅。我很清楚，康薇薇当初愿意答应为我工作，就是为了这间餐厅。我知道这间餐厅对她的意义。这样的答案你还满意吗？薇薇喜欢的不是这个餐厅。原来你也知道她是因为你，所以才把精力都用在这间餐厅的。我不想因为你，而让她所有的努力都白费。你对薇薇是认真的吗？从来没有过的认真。现在你可以签合同了。我想考虑考虑。为什么？因为你刚才也说了，这个餐厅对他很重要。我不能把餐厅卖给一个想买爱的人。你觉得康薇薇会因为钱而跟我在一起吗？在爱情面前，钱是无力的。至少现在，你在薇薇心中还很重要。你想说什么？公平起见，可以用你的手机发条短信吗？我用你的手机给薇薇发了短信，让她来吃节夜饭。如果她对你和餐厅还没放下，她一定会来的。她来了的话，无论选谁，你我都要面对。薇薇，We Love 转让的事情我已经办好了，我现在在店里收拾东西，准备交接。不知道你是否愿意做最后一个客人？如果你愿意的话，我想请你今晚来 We Love 吃晚餐。我会准备一顿丰富的晚餐。谢谢你一直以来的帮助与付出。你果然在这儿，怎么打了你一天的电话你都不接啊？担心死我了，还以为你出什么事儿了呢。走吧，回家吧。你真的来了，我找不到花瓶，这个送给你。为什么？我很多年都没有亲自下厨了，做的都是你爱吃的，尝尝喜不喜欢，好不好？坐，先吃吧，我饿了。
什么？不让你进来见。对不起，我以为我会处理得很好，但是没想到我处理得这么差。好了，我不想你因为我而难受。之前因为我姐，我一直很感谢你，所以我不会勉强你接受。我一定会接受你的选择。如果你还爱着他，我也会帮你的。大家请随意吧。随便啊，随便吃。你看，我们万家住你家旁边，常得到你们照顾，今天才有机会见到梦姐你，真的谢谢你啊！哎呀，不用客气，我们跟万家呀都是好朋友。他是个好孩子。丁一他们兄弟俩挺孝顺的。我这两个儿子啊，从小到大，我不允许的事情啊，他们是绝对不会做的。是吗？是啊。那我真得感谢你啊，能允许丁一陪万家一同去美国念书。不用客气。我们今天主要是想谈谈他们出国的事情，所以就把梦姐请出来，一起替他们俩规划规划。你们这都是有备而来的，那有什么话你们就直说吧。你看啊，我们就万家这么一个女儿，她和丁一交往啊，我和他爸爸一直都很安心。但他们一对年轻人一同出国，在美国肯定是要一起租房子住的。这未婚同居嘛，总归是不光彩的。我们是希望的，把他们俩关系确定下来之后再出国。爸，什么把关系确定啊？我跟丁一现在的关系不是发展的挺好的吗？自己心里有数。佳佳，我们要为你争取的是法律上的关系。其实啊，我们的意思就是想，在他们俩出国之
你说这气不气人？定一该说他不说，佑熙不该说他又胡说八道。你这两个儿子，能说已经是万幸了。哎，你也不问问饭桌上那是个什么情况？应该是不欢而散吧？你看这甜点都没吃。结婚是好事儿，男人早点把感情定下来，就可以全心全力的忙事业。定一呢是一个有责任心的男人，况且他也喜欢万家这么久了，如果能成，那是喜结良缘啊。又出国，又结束花房餐厅，又要结婚，可定一还放不下薇薇呀。是定一放不下，还是你放不下？哎呀，反正我就是不踏实。你不踏实呢，是因为你怕定一和万家婚事一定，薇薇和欧辉就好了，对吧？哎，以欧辉的条件，我没什么可说的，可是我怕我儿子后悔啊。你有没有听过这样一段话？每一个男子都有这样的两个女人，至少两个。娶了红玫瑰，久而久之，红的变了墙上一抹蚊子血，白的还是床前明月光。娶了白玫瑰，白的便是衣服上沾的一粒饭粘子，红的却是心口上一颗朱砂痣。这谁说的？张爱玲。这本书是你的，把它们收好。好。不收拾不知道，原来我们放在 WeLove 的东西那么多，比整个家还多。东西再多也要收完啊！今天可是最后一天了，明天中介就要来收房子了。薇薇，其实我们这些东西大可以都留在这儿啊。反正欧辉买这个餐厅也是为了你啊。当然不行了，他不知道这些对我们的意义，而且他对这儿是没有感情的，有也不一样。是，没有人可以替代我们在这里的回忆。其实，没有一个人想真的告别WeLove，所以打包的事情才会一拖再拖，拖到最后一天，实在是不能拖了。现在不收也得收了。不过这样也好，定一哥可以彻底放下WeLove。你们两个去美国的事情定了没有？薇薇，其实有一件事情，我想亲口告诉你。什么？我跟定一正在考虑结婚。那太好了。可是，你还犹豫什么呀？赶快结呀！你们两个定没定领证的日子啊？我不是说过吗？我要等到你先结婚，等到你先找到那个能陪你一辈子的人，我才会结婚。所以，傻瓜，我已经找到那个人了，所以你安安心心的和定一哥在一起。你要是再这么拖拖拉拉的，我可真要到你前面去了啊！你说的那个人是欧辉吗？
所以你们俩现在真的在一起了？之前你可跟我说，欧辉脾气古怪，所以那个人不可能是你的真命天子啊。欧辉他对我真的很好。你真的喜欢他？不然呢？正面回答我，告诉我，你是不是真的喜欢他？真的。那就好。他那个人是有点古怪，不过我觉得他会为你改变。我和欧辉从小就没有父母，他只有一个姐姐，我只有一个哥哥。这样我们能互相理解吧？所以啊，你不要再胡思乱想了。那岂不是你以后要嫁给一个高富帅了？我去那边收拾收拾。好玩啊！好玩，继续玩。妈。啊？万佳的妈妈给我打电话了，说这个月的5号、8号、12号是结婚的好日子，让我跟万佳去领证。啊，这些事情让他们操心就行了。你妈我啊，年纪大了，糊里糊涂的，只能给你帮倒忙。儿子，看你这个样子，你是没想好结婚呢，还是没想好跟谁结婚呢？哎，额娘这句话问得很精辟啊。我做好决定了。是欧辉的出现，才帮你决定了整个局面。不然我还能怎么样啊？人家欧辉一出现，就为了微微做那么多事情。不知道微微现在有多开心，多幸福。哥，微微是真的很开心、很幸福呢，还是说你觉得她很开心、很幸福呢？还是为了不让别人再怪罪你呢？你有想过这个问题吗？不管怎么样，我觉得做了决定之后，比之前更难了。妈，结婚到底会怎么样啊？哎，谁说结了婚就一定不会有问题了？哼，你妈我也没结过婚，这结婚的感受，嘿，我还要问你呢。是哦，没想到儿子比妈先结婚。哥，你真要去美国啊？人家万家出国深造，你去干嘛呀？刷盘子洗碗当苦力啊？Vlove 餐厅也没了，他还留在这儿干嘛呢？你今天约我出来，让我感到很意外。上次那个记者叫叶菲菲，对，叶菲菲。她给我看了这段视频，我没想到你会约我出来，至少没这么快。Uncle， 你和别人都是这么说话的吗？我怎么样说话了？和谈判一样。我这次来，不是和你谈判的，是想请您帮我一件事情。你希望我能够帮你做点什么呢？我知道，你跟欧辉已经达成合作了。他的餐厅将会在全国近100家5星酒店开业。哼，你消息够灵通的啊！
我消息一直很灵通。其实我想，请你把上海2间餐厅的股权和经营权让出来。小伙子，你狮子大开口啊！凭什么？你想一口气就吃成个大胖子？不是给我，是给我哥韩定一。韩定一？我为什么要去帮助一个跟我没有半毛钱关系的人？那和你有关系的人，你帮了吗？如果不是因为我哥韩定一，我妈早就撑不下去了。虽然我哥只比我大2岁，但他却是这个家庭的顶梁柱，帮助妈来抚养我。他为了照顾我们，甚至休学1年多去打工。这个家里没有丈夫，没有父亲，他就像一个丈夫、一个父亲一样的照顾我们。他负起了本该你来负的责任。你逃避的事情，他来面对；你抛弃的人，他在照顾。这样你还觉得他和你没有半毛钱的关系吗？我从小就没有父亲的管教，所以体会不到亲情的圆满。但我哥一直把照顾我当成他的责任。我希望他能幸福。这事给我点时间，让我再考虑考虑好吗？吴叔叔，这是我第1次，也是最后一次求你。我真的希望我哥能有这份工作，然后好好的留在上海。我哥是个很有能力的人，如果有人帮他一把，他一定会做得很好的。嗯。那我等您的消息了。哎，等一下。那你自己呢？你毕业之后打算干什么？我比我哥还要聪明。凭我的脑子，做什么都会成功的。医生，你直接说吧，我已经有心理准备了。是不是和我姐得了一样的病？你跟你姐得的是一样的病，是家族遗传性脑瘤，只不过你发病比她晚几年，最近刚检查出来。医生，请你帮我保密，我不想任何人知道我姐，包括我姐。好的。其实我对你的治疗建议跟你姐是一样的，除了手术，没有其他更好的办法了。